水、鱼、鸟的独特生态链，是青海湖重要的生态资源。而黄鱼则是其中最集中也是最为核心的一环。黄鱼的存在是候鸟来到这里繁衍生息的基础，它们喂饱成千上万的候鸟，成为水鸟们繁育栖息不可或缺的能量来源。温暖的时节虽然到来，但地处高海拔的干旱地区，降雨的踪迹却总是阴晴不定。每年黄鱼洄游的季节，水位因为天气的因素而忽高忽低。对于河道的关注，成为当地藏民生活当中的头等大事。一旦发现低水位的河道中黄鱼因此搁浅，藏民便会自发地进行救助，将搁浅的黄鱼转移到水量更为充足的洄游河流之中，帮助它们重新回到生命之路。世代生活在青海湖的藏民遵循着朴素的生态保护观念，他们相信每一条鱼的肚子中都有着千万生命依存，每一个生命都该被保护和重视。人与自然相互依存，也是所有生活在青海湖居民的共识。在自然保护的道路上，没有既定的终点，不断的尝试和探索是保护黄鱼前行的唯一方向。青海湖罗里救护中心是青海省成立的黄鱼保护专业机构，生态研究人员围绕黄鱼栖息环境的生态修复和人工繁育技术而不断地努力着。在科技手段的支撑下，为了增加黄鱼的繁殖量，青海湖罗里救护中心采取了增殖放流。技术人员打捞即将开始洄游的黄鱼母体，进行人工采卵。利用人工繁育的技术，在保护站中大量孵化后，黄鱼的鱼苗经过一年时间的培养，被重新放归于黄鱼洄游的河道之中。科学的观测研究令黄鱼的保护工作逐步规范高效起来。在全社会力量的努力之下，近20年的黄鱼保护之路令青海湖的黄鱼储量从不足3000吨逐步恢复增长到目前的10万吨左右。青海湖的黄鱼资源得到了有效保护。青海湖黄鱼这个古老而坚韧的物种，将在人类的保护下肩负着青海湖生态平衡的责任，生生不息。